老师发现班里有个小女孩的头发一天比一天少，课堂上她总是全神贯注地听讲，回答问题也非常积极。每天放学后，她都会热情地跟老师告别。老师忍不住问她的头发为什么会越来越少，而小女孩却乐观地解释道 It's just short because of the medicine. Bye. 还没等老师缓过神，小女孩便欢快地跑向了校车，而科恩则静静地蹲在原地，愣了许久。这时，女孩的母亲留意到了老师的异样，她本想走过来解释，但科恩已经从她的表情中猜到了一切。他理解这位母亲一直没有向自己说出实情，定是不想让女儿在学校被其他同学区别对待。And I'd be grateful if he kept our secret a little longer. I just don't want her to be singled out. Heather just loves your class. She can't wait to get to school every day. Is she gonna be okay? 科恩老师强忍着泪水，微笑着和女孩挥手告别。在接下来的时光里，他对女孩更加的关爱。虽然心里明白自己没办法改变女孩的命运，可还是想用这些关心和支持给女孩和她的家庭带去一点安慰。小女孩非常乖巧可爱，总是面带笑容。不过她也有自己的烦恼。有一次，她告诉老师，自己常常看到母亲躲在房间里偷偷哭泣。They try to hide it, but I always see them. 女孩的乖巧懂事，如同一根细针，轻轻扎进了科恩老师的心。但有些痛苦和困扰是作为老师也无法完全解决的。他能做的只有倾听、理解和支持，并在自己力所能及的范围内为女孩带去更多的快乐和安慰。可突然有一天，小女孩不能来上学了。面对这残酷的现实，科恩决定号召全班同学一起制作礼物，给小女孩送去关心和祝福，希望她早日战胜病魔。可几个礼拜后，最让人悲痛的事还是发生了。小女孩不幸离开了这个世界。在她的葬礼那天，所有人都怀着沉重的心情缓缓步入教堂，与小女孩做最后的道别。可唯独科恩老师默默地守候在外面，因为他知道自己一旦情绪出现波动，那难以控制的怪叫就会发作。他实在不想在这庄严肃穆的场合发出那些奇怪的声音，更不想打扰到别人的哀悼。然而就在他准备悄悄地离开时，小女孩的妈妈却在身后叫住了他。妈妈带着一丝颤抖的声音恳求科恩老师能进去和女儿道别。You made such a huge difference in Heather's life. You were her favorite teacher. Please don't leave without saying goodbye to her. 最后，小女孩的妈妈挽着科恩老师走进了教堂，看着女孩生前那可爱的照片和一旁的祝福语，科恩的悲痛越发强烈。他一边流着泪，一边不受控制地发出怪叫。然而此情此景，却没有一个人会嫌弃他，因为在场的每一个人都清楚，科恩是一位好老师。他就像一盏明灯，在小女孩最黑暗的时光里，照亮了她前行的道路，给予了她勇气和力量。其实生活就是这样，当我们用心去照耀别人时，那溢出的光也会为周围的人送去能量，而这份付出也并非单向，你发出的每一缕光都会在时空的褶皱里折射，最终以另一种形式回到你的掌心。然而任谁都不会想到，就是这样一位深受爱戴的好老师，在童年时期却经历了常人难以想象的困境，只因患上了一种叫妥瑞氏症的罕见疾病，他的大脑会经常发出错误的信号，致使身体不由自主的抽搐乱动。因此在课堂上，他经常会不受控制的发出怪叫，同学们都嘲笑他，老师也毫不留情地批评他，甚至将他叫上讲台，当众严厉斥责。I know you think you're the class clown, but I've had it with you. 而可怜的小科恩也只能无助地向老师解释，这些行为自己无法控制，但是缺乏理解的老师却坚持认为他是故意捣乱。And your clowning makes it impossible. Sorry. Don't apologize to me. Apologize to them. Eyes up here, everyone. Sit up straight, please. Brad has something to say to you. I'm sorry. That you can't study because of me. And? 在道歉完之后，老师还强迫科恩向大家承诺不再发出怪声，才准许他回到座位继续上课。可这种承诺反而让老师对他愈发憎恨，因为这种行为他根本无法控制。这次老师完全没有给予他解释的机会，直接命令他滚出教室。渐渐的，科恩已经习惯了这种不被理解，也习惯了面对这些面目可憎的老师。可唯独有一个人让他始终无法释怀，那就是科恩的父亲。作为长辈，他不但未能理解儿子的苦楚，还认为科恩的行为是故意捣乱。It would be nice one day without you acting up. One. Wait up, Dad. 甚至在有些时候，他竟然情绪失控地命令科恩停止那些无法控制的行为。She said, I said, stop it! Stop it!
面对父亲的指责，科恩从未抱怨，反而心里很愧疚，因为他清楚这一切的根源都是那如恶魔般缠上自己的怪病。他何尝不想和正常人一样跟父亲建立起和谐的父子关系，但残酷的是，父亲最终还是无法接受儿子的病情，选择与母亲离婚，无情地离开了这个家。从那以后，父亲偶尔会抽空回来看看他们母子三人。每当这时，科恩的眼中都会闪烁着期待的光芒，他多么希望自己能像弟弟一样毫不顾忌地扑进父亲的怀抱，尽情地享受那一丝久违的父爱。可父亲总是象征性地拥抱他过后，还不禁流露出嫌弃的表情，但这对科恩而言已经是莫大的慰藉了。父亲离开后，母亲独自一人用她瘦弱的肩膀撑起了这个家。在别人眼中，科恩就是个怪胎，但母亲始终陪伴在他身边，一直不离不弃，还带着他四处寻医问药。可由于这种病实在太过罕见，医生凭借有限的专业知识，竟将科恩的病因荒谬地归咎于父母离婚这一结果。母亲不愿接受这样的结论，她深知儿子是无辜的，绝不能被这样无端的定罪。于是她决定亲自到图书馆寻找答案。经过无数个日夜的钻研和探索，终于在一本厚厚的医学文献中找到了与儿子症状相匹配的疾病。那一刻，他开心坏了，立刻让科恩仔细阅读上面的资料。科恩恍然大悟，原来自己患有妥瑞氏症。随后，母子二人就去找医生确认。虽然医生承认了自己的失误，但同时他也带来了一个令人绝望的消息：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治疗妥瑞氏症的有效方法。听闻此言，母亲的情绪瞬间崩溃，她不敢相信儿子将一辈子都无法过上正常人的生活。然而在这个无比艰难的时刻，乖巧懂事的科恩迅速上前安慰母亲。看到儿子如此懂事，母亲心里满是欣慰，她将儿子紧紧地抱在怀里，眼泪如决堤的洪水从她的眼眶中奔涌而出。虽然科恩的病情目前无药可医，但母亲从未放弃过寻找救治儿子的解决方案。不久后，她就带着科恩来到一个妥瑞氏症患者互助中心，这里有各式各样的患者，有的会抽动，有的会撞墙，还有的会缩脖子。母亲本想让科恩从这些人身上学到一些东西，却发现这些聚集在一起的患者并没有互相帮助，而是纷纷抱怨社会对他们的不公。学校、电影院、公司没有地方接纳他们，人人都在传播负能量，却没有一个人去尝试改变现状。科恩看上去似乎并不喜欢这些人。母亲目睹了这一切后，心中满是悔恨，她立刻带着儿子离开了那个没有正能量的地方，临走时还诚挚地向科恩道歉。I'm really so sorry that I brought you there, honey. Let's just forget this. I don't want to forget this trauma. These people let Tourette's win. I'm never gonna do that. 没想到，一位年仅12岁的小孩就已经懂得了真正的强者从不抱怨大环境的道理。即便命运有太多的不公，他与厄运抗争的决心却如磐石般坚定不移。然而那该死的疾病如同一条无形的枷锁，无情地消耗他大量的精力。他需要花几倍的时间集中注意力来学习别人一节课就能学会的东西。尽管在课堂上他竭尽全力控制自己的症状，但偶尔发出的怪叫还是得不到老师和同学们的包容。这天，科恩又被赶出了教室。就在他伤心难过之时，校长气势汹汹地朝他走来，眼神中透露出不容置疑的威严。 What do you think a school's for, Brad? What? Drop! Sorry, I keep disrupting the You're not class. answering my question. What's a school for? To educate, isn't it? What? Drop! To use knowledge to wipe out ignorance. School's orchestra's having a concert this afternoon. You planning on going? No, sir. My tics will ruin the music. I want you to be there. 科恩不知道校长的真实意图是什么，他只能乖乖地照做，去参加了音乐会。在场的所有人都在安静地欣赏音乐，享受着无与伦比的放松，可唯独他却紧张到了极点。他不想毁掉大家的兴致，更不想成为万众瞩目的对象，但越是紧张就越忍不住的抽搐，还会发出那些令人厌恶的怪叫。很快，站在一旁的老师和同学们的目光都聚集在了科恩身上，这让他的怪叫更加频繁。校长也注意到这尴尬的情况，他在众目睽睽之下点名让科恩上台。那一刻，他成了全场的焦点，行为也更加不受控制。校长拿起麦克风，用温和的语气询问科恩为何总是发出那些让人讨厌的声音。科恩解释说自己患有妥瑞氏症，这是一种他无法控制且无药可医的疾病。他和大家一样，也不喜欢这种声音，可就是没办法。 What can we do to help you, Brad? I just want to be treated like everybody else. Good job. Listen up. Drop! Drop! 当科恩走下讲台时，那紧张的情绪再次让他发出怪叫。但不一样的是，这次没有人嘲笑他，观众席反而爆发出热烈的掌声。这是他第一次感受到被包容、被接纳、被平等对待。就是校长简单而有力的几句话，不仅改变了他的人生轨迹，也治愈了他的心灵。
我想，这就是教育的意义所在。也正是从这天起，科恩开始梦想成为一名教师。他想把校长给予他的一缕阳光继续传递下去。很多年后，当他拼命克服疾病，从大学毕业，想当教师的他可能会面对更过分的质疑，因为成年人的偏见有时比孩子们的更难改变。但他已经准备好了迎接这场挑战。可当他自信满满去应聘工作时，却没有一所学校愿意接纳他。尽管他专业知识过硬，教学方法也先进新颖，可学校领导全都害怕他的怪教会影响学生的学习，更害怕一些调皮的学生会对他进行模仿。但尽管如此，科恩却始终积极向上，斗志昂扬。因为比起在学习上吃的苦，这些拒绝根本算不上什么。每次面试，他都会努力解释自己的病情，虽然大多数人都接受不了，但至少会表示尊重。只有极少数有偏见的人会对他的病症进行羞辱，而每当这时，他也会不卑不亢地主动结束面试。Thank you very much for the interview. But don't you want the job? Yes, actually. I want it really bad. But I would never, ever work for a man that doesn't care about his students. So I'll take my portfolio and take no more of your time. You got a great boss. 当然，他也并非圣人，强大到丝毫不在意那些闲言碎语。他总是将这些负面情绪偷偷隐藏在那个小小的空间里。然而，越是痛恨自己在面试中的失败，他的怪教就越是难以控制。有时，现实确实很残酷，尽管付出了巨大的努力，但结果却常常令人心碎。从某种意义上来说，与其说他是在找工作，倒不如说他是在战斗。他身上所肩负的远不只是自己的未来和梦想，更承载着千千万万身患妥瑞氏症病人的期望。他暗暗发誓，一定要靠自己的努力来告诉所有人，妥瑞氏症病人也有工作的权利，甚至不会比任何一个正常人差。好在科恩还有一个能给予他无限支持的母亲。每当科恩陷入自我怀疑和沮丧时，他没有选择用温柔的安慰来麻痹儿子，而是采取了一种反向激励策略。Why don't you just throw in the towel and come home, huh? I'll buy you a ticket. 这样的刺激反而激发了科恩的斗志。他坚定地表示 I am not letting Tourette's win. Really? Yes, really. Look, I'm never going to give up. I have to find the right school. You will, Bobo. You will. 正是这种尖锐且充满爱意的对话，让科恩重新找回了前进的勇气。在反思与总结之后，他意识到自己的困境可能并非疾病本身，而是他还没有找对正确的方法。于是他拿出地图，展开了一场地毯式搜索，将所有未曾面试过的学校都一一标记出来，然后将自己的简历一个不落地发送过去。然而随着时间的悄然流逝，新的学期开始日益临近，科恩依然没有收到任何回复。在一次家庭聚会中，父亲小心翼翼地询问科恩工作找得是否顺利，但科恩却指责父亲从未真正接受过自己。他认为父亲一直觉得自己的儿子会给他丢脸，然而父亲却无奈地承认了 You're right. It is tough being with you sometimes. I hate it when we go to restaurants and people give you those looks. Sometimes I want to just... I just feel so helpless. You know, I've always been a guy who could fix things. But the one thing I could never fix was the one thing that was hurting you most. It doesn't need fixing. Nobody can fix it. I know. 父亲内心很愧疚，自己给了儿子一个不完美的身体，可一生要强的他开不了口承认，也无法接受这个事实，所以选择了逃避。但自从离开家的那一刻起，他就为儿子做好打算。第二天，科恩的继母找上门来，他受父亲之托来劝说科恩考虑放弃教师职业，转而从事建筑工作，以便将来能够接替父亲包工头的职位。这是作为父亲为儿子准备的最后退路。科恩没有说话，显然他并不想领这个人情。Let me get you a refill. Brad, your dad loves you so much. He just doesn't want to see you get hurt. The only thing that hurts is the fact that he has never accepted who I am. See, he's got this idea of a perfect son who is normal and does normal things. Well, I'm never going to be normal. Well, maybe that's not his idea, Brad. Maybe that's yours. And you're right. You are not normal. You have a gift to teach. And it's not in spite of your Tourette's. It's because of it. 这些话让科恩感到很意外，他没想到与自己毫无血缘关系的继母会用这么深刻的方式来激励自己。那一刻，科恩好像与自己的命运达成了和解。
他意识到，原来父亲一直在以另一种方式保护自己，多年未解的心结也在一瞬间被悄然打开。于是，他生平第一次来到父亲的工地，以一个儿子的身份来探望为生活而忙碌的父亲。父子俩的隔阂就像一层薄薄的冰，在那些温暖话语的照耀下，融化成了温热的水，流淌在彼此的心间。父亲担心科恩屡次失败后会遭受更大的打击，于是他试探性地劝说科恩，如果工作找得实在不顺利，不妨到工地来试一试，这样既能投入有意义的劳作之中，又不会遭到他人异样的眼光。可父亲完全低估了科恩想当老师的决心。 I'm gonna teach Dad. Drop. Okay? 他之所以这样矢志不渝的坚持，是为了向父亲证明自己并不比其他孩子差，也希望有朝一日自己能成为父亲的骄傲。毕竟天下哪一个孩子不想得到父亲的认可。然而随着教师招聘季即将结束，科恩依然没有收到任何一所学校的面试通知，但他始终坚信在心里种花，人生才不会荒芜，苦难终有尽头，回报终会来临。果然，在新学期即将开始的前几天，科恩终于收到了一份来自名为山景小学的面试邀请。两位校长热情地接待了科恩，面试官全程对他都很和善，并没有任何冷嘲热讽，他们只是好奇科恩为何如此渴望成为一名教师。科恩真诚地向面试官解释，曾经有一位校长用爱驱散了他心中的迷雾，为他指明了方向，因此他也想成为一个能够启发他人的教育工作者，用阳光般的温暖去影响更多的孩子。在面试结束前，科恩还详细讲述了自己坚持到底的教育理念，并坦诚地谈到了自己的病情。他的语言表达流畅，逻辑清晰，两位校长对他的表现很满意，但最终他们还是决定只与科恩签订1年的合同。这也就意味着他必须在这1年的时间里证明自己是一名合格的老师。由于2年级的学生数量激增，学校不得不设立一个新的班级，而这个新班级的学生都是从其他班级筛选而来的，可能并不是那么好教，但这对科恩来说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他终于得到了一个能证明自己的机会。当他走进属于自己的教室时，激动得几乎说不出话来，长久以来的梦想都变成了现实，所有曾经的努力和汗水在这一刻都转化为了成功的光芒。紧接着，其他老师在得知科恩的到来后，都纷纷伸出援手，帮助他布置教室，准备迎接孩子们的到来。 Welcome to Mountain View. 第一天上课，为了能给孩子们留个好印象，科恩用自己最大的热情将教室好好布置得温馨而富有生机，不仅有各种鲜艳的色彩，还放了一只可爱的小兔子。最后，他戴着船长的帽子，站在门口迎接孩子们的到来。虽然有一些学生对他的怪叫进行了评价，甚至是嘲讽，但他并没有太过在意，反而在开课之前主动和学生们探讨了自己的怪叫，并鼓励他们如果有任何问题都可以举手提问。 Is it catching? No, absolutely not. You have to be born with it, like I was. Does it hurt? Well, sometimes, like when my neck jerks, but the noises do not hurt at all. These are great questions. Keep them coming. 孩子们对这个话题很感兴趣，叽叽喳喳问个不停。科恩有问必答，展现了他全部的耐心和热情，直到有个与众不同的问题引起了他的注意。 Are they ever going to make you well, Mr. Cohen? Well, right now there is no medicine that can cure Tourette's. But it's okay, because I've learned to accept it and I don't let it run my life. 接着还有同学问，得了这种病是不是和其他人不一样，不能吃好吃的？ I can eat. Okay, I eat a lot. In fact, I can do anything that anybody else can do, except there is one thing that Mr. Cohen can never do. What? No, I can't. What is No, I it? just can't. Yeah, tell us. Tell us. Yeah, tell us. Mr. Cohen can never play hide and go seek. 看着孩子们天真烂漫的笑容，科恩内心深处某些伤口在不知不觉中悄然愈合。当母亲得知这个消息后，激动得泪如雨下。她再三叮嘱科恩，如果学校里有合适的女老师，一定要好好抓住机会。不管怎么样，母亲最大的期望就是儿子能像其他人一样快乐。随着时间一天天的过去，科恩和孩子们相处得很融洽，孩子们全都爱上了这个严肃且有趣的老师。每天放学后，他们总会给老师一个大大的拥抱。虽然科恩已经在孩子们的心中建立了良好的形象，但那些大人们的成见仍然像一座难以逾越的大山。有些家长在背后议论纷纷，甚至还有人到校教导处坚决要求为女儿转班。他们完全不顾孩子们的真实想法，自以为是地将那些偏见也强加在孩子身上。看到他们无辜的小脸庞，科恩心中虽然充满了无奈和苦涩，但也理解为人父母的心态。于是他只能默默地将这些不解与偏见化作他在工作上不断前进的动力。他告诉自己，一定要用实际行动来证明自己的价值，打破那些偏见的高墙。果然，不久后，科恩老师就以他独特的教学理念，让自己的课堂充满了趣味。孩子不仅学到了宝贵的知识，还收获了欢声笑语。
而那个被父亲强行转班的女孩只能偷偷躲在外面观望，看上去很是可怜。可人生总是这样，有欢笑就会有泪水。很快，科恩就发现班里有个小女孩得了绝症，这是他人生第一次经历生离死别。虽然与小女孩并没有血缘关系，但在他的全力付出之下，班里的每一个孩子对他来说都是至亲。不过他也很清楚，一味的悲伤无济于事，他只能将更多的爱分给其他孩子们。在那之后，他还发现有个小男孩患有多动症，经常在课堂上乱跑，甚至无缘无故欺负其他同学，因此大家都不喜欢他。面对这种情况，校长多次提议让孩子退学，这让科恩想起了自己年幼时的经历。他不想让小男孩重蹈自己的覆辙，便毫不犹豫地拒绝了校长的提议，决定要用自己的方式让男孩懂得如何战胜自己的病症。他告诉男孩自己也很讨厌读书，这让男孩感到很疑惑，身为老师怎么可能讨厌读书呢？为了让孩子理解自己的感受，科恩和他玩了一个游戏，他让男孩认真阅读课本，自己在一旁扮演妥瑞氏症，时不时地发出怪叫。这样一来，孩子切身地体会到妥瑞氏症患者想要读书是多么的艰难，而自己那点小毛病根本算不了什么。可小男孩还是有疑问，既然读书这么难，那为什么还一定要读呢？这时科恩告诉他，因为世界上所有的知识都藏在书本里，只要他愿意多费心力，同样能学到这些知识。在科恩的言传身教和耐心陪伴下，这个小男孩终于开始安心地读书了。就这样，科恩不仅拯救了这个孩子，也在无形中拯救了曾经的自己。在教学这方面，他向校长兑现了自己的承诺，利用坚持和创新去帮助每一个需要帮助的学生。在全身心投入教学的同时，科恩也开启了自己的人生新篇章。他通过网恋有幸遇到了一位美丽且善解人意的女孩，她不像其他人那样会因为科恩的怪叫而对他另眼相看，反而觉得他很有趣。在不知不觉中，两人的关系不断升温，他们从日常的生活琐事聊到各自的兴趣爱好，仿佛总有说不完的话题。科恩的幽默与风趣总能逗得女孩开怀大笑，他们每天都沉浸在这些欢乐的时光中。可越是深爱，科恩内心就越是不安，他不敢对未来抱有太多期望，因为他害怕女孩有一天会无法忍受自己的怪叫而选择离开，这是他内心深处的恐惧，也是他需要迎接的新挑战。每当这时候，母亲总会耐心地鼓励他，人生就像一场漫长的旅程，就是要不断地向前迈进，只有勇敢地拿起生活的重担，才能在风雨过后轻松地放下。不管是在充满挑战的事业上，还是在这纷繁复杂的感情世界里，你总会找到那个属于自己的合适位置。母亲的鼓励如同潺潺的溪流，滋润着科恩干涸的心田，给予了他重新振作的勇气和力量。不久后，他就决定在事业上再攀高峰，去完成自己的考研计划。对于普通人来说，考研已经是一项艰难的挑战，而对于科恩这样患有妥瑞氏症的人来说，更是难上加难。再加上他的怪异行为可能会影响到其他考生，所以他请求考场负责人帮他单独安排一个考场。可那位负责人以没有这样的先例，毫不犹豫地拒绝了科恩。好在这个时候，父亲出手了。You can take the test, and you'll have a room to yourself. What did you say to them? Magic word. Lawsuit. 可即便有了单独的考场，科恩在考试中依然面临巨大的挑战。尽管他努力控制自己的抽搐，集中精力去答题，可惜的是，最终他还是没有按照规定的时间完成试卷。可这并没有阻止科恩前进的步伐。时光飞逝，很快，科恩就迎来了人生的另一个转折点。他的职业生涯的第一个学期即将结束。在这看似平常的教学日，一位旁听者出现在了教室的窗外。他们是教师教学质量的评估员。科恩是否能够继续他的教师生涯，完全由他们的评估结果决定。然而就在这关键时刻，科恩的父亲出现在了学校里，因为他记得有一天科恩提到学校里的书柜不够用，就是这么不经意一说，可父亲却记在了心上，所以他特意带着自己的施工队来学校看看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地方。科恩感动到眼眶泛红，原来父亲不仅在背后以实际行动支持他的工作，还通过资助学校的方式来表达对自己事业的认可和鼓励。 Oh, and I got you something for your collection. Time starts to pass before you know it, you froze. Put it on, Mr. Cohen. Something happened for the very first time. A hard hat for an extremely hard head. To the ground, found something true. Hey, class, that's my dad. 从那一刻开始，科恩打心底里感受到了父亲对他的认可，同时也为能有这样一位支持自己的父亲而感到自豪。生活就是这样，前方的道路并非一帆风顺，但当你咬紧牙关，经历那些风雨过后，你就会发现照在身上的彩虹是多么的耀眼。接下来接二连三的喜事不断发生，在一个阳光明媚的早晨，校长带来了一个让大家震惊的好消息。And I'm here to announce that our very own Brad Cohen has been chosen from amongst all the new educators in the state of Georgia to be Sally Mae's first-year
Teacher of the Year。刹那间，现场欢呼声一片，孩子们兴奋地站起身来，送上热烈的掌声。他们真心替科恩老师感到高兴。在颁奖典礼当晚，科恩的女友早早便为他准备好了服装，陪他一起见证这一荣耀时刻。而科恩也学会了不再逃避感情，他会像对待工作那样，用一生去呵护自己的爱人。在雷鸣般的掌声中，科恩走上了领奖台，但由于太过紧张，在发表获奖感言时，他还是忍不住发出怪叫。但这一次，当他目光扫过台下时，没有嘲笑，没有讥讽，只有真诚的祝福和热烈的掌声。那一刻，科恩深刻地明白了，人生就像一场充满挑战和困难的马拉松，每一步都可能充满了艰辛和挫折，但只要我们坚持不懈的努力，就一定能够赢得他人的尊重和掌声。他的演讲很精彩，不仅表达了对台下每一个人的感激之情，还特别感谢伴随他一生的妥瑞氏症。当他开始分享自己从妥瑞氏症中学到的东西时，台下的孩子纷纷举手，迫不及待地想要回答。颁奖会瞬间变成了科恩的课堂。Yes, Galen.You learn to keep going. Eli? You learn not to let it stop you. Yes, Thomas. You learn not to let it win. 这些励志的词汇从孩子们的口中脱颖而出的那一刻，科恩感到无比的欣慰，仿佛是他那永不放弃的精神在下一代身上得到了传承。That's right.Coping with my Tourette's has taught me the most valuable lesson that anyone could ever learn. And that is to never let anything stop you from chasing your dream. From working or playing, falling in love.在雷鸣般的掌声中，科恩结束了自己的演讲，但他的人生才刚刚开始。这是一部根据真实故事改编而成的电影。影片主人公科恩的原型叫布莱德·科恩，他不仅仅是一名优秀的教师，后来还成了一名优秀的演说家。他用自己的亲身经历，不断鼓励和治愈着无数特殊的孩子，更是拯救了无数濒临破碎的家庭。电影宛如一面澄澈而深邃的镜子，映照出生活的斑斓与复杂，更以其独特的叙事力量，将那些隐匿于日常琐碎背后的深刻人生哲理呈现在我们眼前。挫折是人生的常态，积极应对和勇于改变是我们应该保有的状态。我们应该认真追求更加美好的明天，而不是甘愿把自己困在布满泥沼的过去自我怜悯。就像男主角科恩，自幼年起便遭受着来自四面八方的歧视与嘲讽，但他从未放弃过自己的理想。我们无法奢望每一个人都心怀同情与善意，毕竟每个人都有着独特的生活经历和价值观念，他们看待世界的眼光也各不相同，但我们自己却拥有绝对的选择权，能够决定以何种姿态走过这一生。不同的选择决定了这一生的感觉，是充满幸福喜悦，还是满怀辛酸悲苦。生活很苦，但请记得保持微笑，因为微笑是我们对抗生活的最有力武器，它能驱散阴霾，带来温暖与希望，它能让我们在困境中坚守信念，在挫折中奋勇前行。You come